哟，武力转魔法，转魔 AP 慢嘛，拿到9点力量，我们算个账，13点基础法强，21转多少？21转 1.67，21乘 1.67 等于说 1.7，34左右，34法强。这个9转9 1.7，不是这个是凑死，拿力量税，拿攻击力，兄弟们。这主播思路，兄弟们。你以为这思路慢？你以为是单纯的暴击慢吗？选 Q 回个大烧血走了，思路慢，兄弟们。它不是一般的慢，这思路慢。选 A 就让他打，我们就砍。哎 ，Q 回个大杀血，后面追杀，斯鲁曼龟的再被追杀一个。斯鲁曼再被追杀死了，我又回去了。斯鲁曼吃花去了，先 Q 吃个花，哈里金。哎，走喽，再旋过去，再 Q。帮有一个远程交个机，交不到，吃花去了。速度加息，交个机，炫！他们两个出装备的，怎么都打不了，兄弟们。讲道理，这家出装备的，我靠！就我一个大烧血，鸡叫一波，嘿嘿嘿，没办法，也推你一场，一个水龙魂3是打不了，这波肯定打不了，对不对？来踩130拿2个暴击，嘿嘿嘿嘿嘿嘿，2个暴击嘛，朋友。哦，血越低法强还越高，我靠，超级回血嘛！血越低法强越高，法强越高回血越多，血越低法强越高，法强越高回血越多，兄弟们，就形成轮环了。漂亮，炫，就跟他卡体型去。快跑，斯鲁曼吃不到花。斯鲁曼在拖，斯鲁曼我上来了，往这边走。没事，他们打不动斯鲁曼的，他们怎么打得动斯鲁曼？讲道理，兄弟们，我们血量越低，法强越高，法强越高，一个 Q 2条命，他们怎么打？待会儿烧鸡一个 Q 直接炸，他怎么打？兄弟们，斯鲁曼，我就是烂肉斯鲁曼，兄弟们，思路的。去回个大烧血，要不然赖死你！我打老半天没我，来，给先烧一下。哦，回满喽！思路蛮不一样，兄弟们。来个花子，我靠！怎么了？就位了！已经就位了花子，我靠，老花也就位了。力量我的吃过，选鸡，不着急，就围着烧血炸过去，看吃花，给鱼哥吃都行，不需要吃花。叫会儿烧鸡 Q 回去直接回满，他老霸道一个，看到选，哎给他炸，哎呀，直接按满，鸡叫烧鸡。看到，看到选 A 去回满喽，A G A 选 A 2刀，又回满喽，吃花去选，干嘛叫烧鸡 A Q 又回满喽，给你块炸飞，恶心死你，鸡叫。不用 Q 了，兄弟们，就暴击、暴炫、暴死你，直接回满，没血一个 Q 直接涨满，断180拿，生命是法穿嘛，法穿1.6倍生命才行，攻速得拿的，130拿，生命值今天就漂亮，我靠！你穿得很好，3个无敌段除了法穿全对，而且增幅都很高啊，兄弟们。这是6层断体的数值吧？大力吸血泥了，去之腰子，
没重伤，龟儿的随便打了，炫上去直接弄。咱们打，来打，耶，回满喽！看得到炫，哎，还有点伤害，鸡叫炫，鸡，看他直接回满，鸡炫直接涨满，我靠，怎么打？虽然说我们平 A 不掉血，但对面打我们也不掉血，我们还能炫别人，炫。打个扫鸡不看得到，我靠，真不掉血，兄弟们。灵巧鸡就用去超级回血了，这个就是，但肯定是灵巧，看怒气重要一点。其实，8兄弟冰魔力级冰寒双冰寒嘛，还有重伤啊。还有根重伤，一根重伤是吧？鸡叫，血，我靠，重伤就先回波，刷去。鸡先开坛这鱼了，先回波烧血，炫鸡爆炫就回血，鸡炫1W。他重伤有点恶心啊，得走一波了，兄弟们，得老实一波了，我靠！炫上去，马上回来一个，我回来了，我又走了。到底回没回来？我回来了，炫回满了，我靠，回满回死你，龟儿赖死你，回满回死你，炫爆哟，我靠，不急，这边开了，但宇哥听不懂你死中间宇哥。炫爆就回血，不会死的。不过我们都能打，炫实力漂亮，根本打不动。断不，攻速拿断，2个金水机魔幻穿甲漂亮，160基本这暴击漂亮，190护甲，哇靠，漂亮，什么东西？结束新锻造器，暗影奔袭是吧？来弄来给我叫个烧鸡来打嘛！炫爆炫！先回血鸡叫走位，哎，动了，快！就跟你打的死一样的，掉不掉血嘛？血场。就跟你龟儿打的死一样的，虫子是吧？炫爆血回血，你怎么打得动？你龟儿派克什么鸡叫回血，来打，来吧！这个炫回血爆，回血鸡叫回血鸡，有的位置吧，一进去炫鸡回血，哇靠，真打不动，兄弟们。叫鸡炫在走位躲下，我靠，恶心，直接恶心死了，兄弟们，完全不掉血，我们还有无敌，兄弟们，等他们拖，想拖是吧？完全不掉血，我靠，我看了你来菜，漂亮，出征服，这个其实可以转法强啊，回的更变态，这把双抗好像够高了，拿攻击力一把呢，打到现在一个大没开过，真的龟儿没开，兄弟们。其实 AP 慢慢挺好玩的，其实 AD 慢慢有些人玩够了 ，AP 慢。赖死你龟儿的，就回去！哇塞，你高，你开大了，这一下真的开大了，我靠，有点高伤害。我又回来了，鸡叫回血，我又回满了。3眼刷去，赖死你，赖，我又大了，再回血，再回血，开大，赖死你龟儿的，一炫进去开就回血，得一过去了，炸飞，我靠，还是死了，这一下有点顶不住啊。他有老婆，他有老婆，兄弟们，我们顶不住老婆，现在护甲有点低啊，166，等着，等我们无限无敌，
这玩意有花子，但插个冲才能无限无力。得一出去吃蛙，兄弟们，一回来加个鸡，我操，给我标死了，龟儿的，冲，黄色的嘛。地不羊，老杨来，灵魂红喜很一般呐，没用，直接地了。外苗拿了，外苗免得被拉扯。对的，兄弟们，我靠，20嘛，出了个彩的，嘿嘿嘿嘿。人上就发了一波小温了，我靠，韧性得拿吧。哟，我们有30韧性，刚才拿个韧性去，这把控制好像很多啊，兄弟们。我拿个韧性吧，拿个韧性，免得被控制了，兄弟们。韧性拿了吧，我们现在60韧性配华子啊。神社法师赛嘛，炫，打扫，鸡叫炫，鸡不用叫了，打这一家不用叫鸡啊！我靠，有点屌一个，回满 ，AP 版给我来死你龟来，鸡叫 ，AP 回去直接回满，来死你龟，来死！我被砸了，没事，我来死他们一个，快跑你，他们打不动我，炫。来死你龟的直接涨满，没血就涨，血爆血，来死你龟，无敌是吧？刷去，是中间一个鸡叫，来死你龟，来死你！我挂了，漂亮，没事。我靠，他们一辈子都打不动我们了，兄弟们！来死你！抓把一个活了，还不着急活一个。有一个圈，兄弟们，在这个花样刷了，再活一个去。哎，他有无敌的，刷赛一个，得刷赛，我靠，被炸死了，没事，得刷赛，来死你！他好像能活人，还能活人吗？无敌啊！大神版，刷个他！哇靠，还能活人，我靠！袋子。他也赖，他有我们大也能赖，干了你的，还不够赖，我们来个那个啥去，130，两个攻速漂亮 ，CD 得拿了，现在 CD 有点久，这个大招，双开再来一波，还是互穿呢？来点互穿吧，伤害有点低感觉，来互穿，我们现在主要靠一技能打伤害啊，这把能不能刷个冲啊？有冲的话有机会啊，真的来个冲，真的打到 AD 一个鸡叫。暴血死你！龟儿 Q 直接涨满，要回来是吧 ？AW 鸡叫，血这边暴血跑了哈！吃花去刷 E 过去鸡叫，暴血 Q 血。跑是把 Q 直接回满，鸡叫吃到花刷大，E 过去 AWA， 我靠跑路是吧？炫，我们是远程版，他隐身了，我也隐身，我靠他炸弹有点多，我靠，炫死你，就直接回满，不是大招没开这一把，再来不来踩把有没有？没有互穿肯定拿了，我们靠 E 技能的，主要靠 E， 得拿个互穿，兄弟们 ，CD 拿，漂亮，攻 C 再拿，可以，很舒服。神社赛14000，这赛的数值就有点原始了呀，这赛，先把鸡先叫了，暴炫 Q 回血，暴炫回血，暴炫鸡叫回血，暴炫叫鸡，暴炫血，靠得开刀，我靠，直接回满。暴炫吃哇！洗白开，暴炫，他是开这个是吧？暴炫鸡叫，暴炫塞拉斯是吧？龟无敌是吧？开大，我们也得开大，他没到一个，上去弄死他，漂亮，一过去吃哇，直接龟回满，赖死你！小鱼人是吧？小鱼人，不是喘鱼人，赖死你，塞拉斯，根本打不动。
冲去！败局嘛，败局第一盘算了，讲道理。败局第一波，你也播烧腿，是这样的这个。我靠！怎么了？78万！我靠！78万！打到29了，继续断气，继续断气，继续断力，断根500 CD。那出把羊刀去，真有机会无限刀。炫爆，弄死吧！炫爆，回血鸡叫回血爆，炫爆，回血，炫鸡叫回血叫鸡回鸡回鸡爆鸡血赖死你龟，赖死你鸡叫鸡，对，重伤18，回来叫鸡，炫哇，这腰子龟你是真肉啊，腰子。你拉18，炫死你拉18，腰子18，每刀暴击都高达47点的暴击伤害，兄弟们，他们主要靠意义的暴炫击，暴炫死你龟的赖死你！CD 血来一个 ，CD 血真可以来一个，然后断气走。喂，靠，来点纯护甲吧，剩下纯 AD 的兄弟们，断气走，攻速打一个吧，断 CD， 23秒的大了，这些 CD 都太低了，这些 CD， 我们人才装备里面有什么能满足无限大的吗？没有了，这把很难，这把除非只有一个说法，那个小锤，无限大真有点讲缘分的，真得冲拳华子一起来啊！或者真有点难。哎，斩首者嘛，斩首者好像有说法。暴炫，开打！暴炫，炫死你！我靠，有感暴炫，暴死你！炫！穿甲起来了，现在一技能转的真有点痛了，就炫死你！斩首才有机会。多少级数？80级数嘛才，80级数感觉也不够，我们500级数后面还有玉子也不够，兄弟们，先断体断 CD 去 ，CD 根最低也拿不管，断追波力量拿了，断攻 C 拿，断 CD 拿，我靠300 CD 了，18秒了，兄弟们，500 CD 加把羊刀，再来个斩首者，真有机会，真有机会。羊刀还能帮助我们刷月华的 CD 的，我靠，什么bug？炫爆！我靠，他是鬼派一个，得刷了，刷去，鬼派，暴炫！我靠，鬼派，但是我们是炫版，我们有韧性，暴炫爆！你鬼派是吧？真的？我靠，又来暴炫！死你龟暴炫！我靠，得开大！哇，开大刷手了！牛了，又刷大去了，兄弟们！赖死你龟，你鬼派！我们暴炫版！我靠，什么派克，跟龟鬼一样的！鬼派是吧？鬼派是吧？暴炫炮就回血，加烧鸡暴炫爆！我靠，无敌！我靠，一出去是挖去，我又回来了！暴炫爆，无敌！肉死你！我靠，鬼派是吧？无限无敌！鬼派是吧？发把羊的来，羊，没有羊，只能大串了。我靠，很烦，我靠，没有羊，我靠，钱不够了，小锤卖了。发把羊啊！有老训更能炫的，不需要老训的，其实来个灵风吧，再加点 CD，
这一技能这个一技能已经够短了，1点7秒，迅雷都没用了，迅雷。龟儿的不直接把巨魔狙，暴血，我靠！暴血血死你龟儿！刷去，刷到无敌，暴血血死你！我靠！炫死你龟儿的 AP 炫吧！